大家好，欢迎来到 Foci Audio 的官方频道。本期视频我将为大家带来一款最近大火的热卖产品 K5 Pro。这是一款专为游戏和音乐发烧友研发的 DAC 耳放一体机。它为何如此受欢迎？功能又何其强大？我将为大家娓娓道来。K5 Pro 采用一体式铝合金金属主体，经历 CNC、金属喷砂、阳极氧化等多道工序，配以前卫的枪灰色机身，无论是外观上还是触感上，看上去都精美绝伦，简约而时尚。在机器前面板上，最右侧是一个多功能旋钮，集合了开机、音量调节以及输入模式切换的功能。左侧是一组高低音调节旋钮，您可以根据个人喜爱自由地把高音扭高来获得更清晰的人声，或者把低音扭高而获得更震撼的低音效果。这里特别提示一下，这组高低音调节旋钮都带有钟点定位，只要扭到中间的卡位，高低音增益为0，你就可以获得原汁原味的声音了。K5 Pro 整体十分迷你，虽然只有巴掌之大，却集齐了常见的输入输出接口。在输入方面，它支持 Optical 数字光纤接口、Coaxial 数字同轴接口，以及集成了电源输入的 USB 解码接口。此外，K5 Pro 还拥有麦克风输入功能，而在输出方面，它拥有一个 3.5 毫米的耳机孔以及一组 RCA。请大家注意，这里的耳机孔和 RCA 是可以同步输出声音的，这使得 K5 Pro 会有个隐藏的妙用，稍后我会告诉大家。在硬件参数上， K5 Pro 的 USB 解码最高支持 24bit 96 kHz 采样率，达到了无损音质的水平，而用光纤或同轴输入时，它可支持高达 24bit 192 kHz 的高解析度采样率。K5 Pro 内由3片德州仪器生产的 NE5532 运算放大器搭建的耳放架构，最大输出功率达到 1W16 ohms， 可以轻松推动300ohms耳机，加上自定义高低音调节，输出的音质更加清晰自然，细节丰富。接下来我会向大家演示功能强大的 K5 Pro 能在我们生活中解决哪些应用场景的方案。作为专门为游戏发烧友设计的 DAC， 我将演示如何用它来连接 PS5 和游戏耳机，实现游戏中联机对话功能。首先，通过随机附送的 USB 线把 K5 Pro 连到主机上，我们赠送的线是2合1的，既支持 Type-A， 也支持现在十分流行的 Type-C 口。连接完成后，长按右边的旋钮开机，随后 PS5 会自动识别到 K5 Pro， 并自动把 K5 Pro 作为声音输出设备。由于 K5 Pro 内置了麦克风输入功能，因此你会发现 PS5 上的麦克风设备已自动切换到了 K5 Pro 上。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把我们带有麦克风的游戏耳机通过附送的1分2转接线插到 K5 Pro 上，这样就可以开始跟朋友联机对战了。K5 Pro 和其他游戏解码最大的区别是加入了自定义的高低音调节。如果你想要游戏音效变得更为震撼，你可以适当把低音音效调高，让你更有身临其境的感觉。K5 Pro 同样是一款为音乐发烧友设计的解码耳放，下面我将为大家演示如何通过 K5 Pro 来听电脑上的无损音乐。这里我将会用 MacBook 的 Apple Music 作为演示。同样，我们将 K5 Pro 连接到 MacBook 上，打开 K5 Pro 后，在设置中选定它为音频输出设备，并把采样率选到最高支持的 24bit 96 kHz。随后我们进入 Apple Music 播放一首无损音乐测试下，并插上250 Omega 阻抗的拜亚动力 DT770 Pro 体验一下。完美解码，推力十足，这对 K5 Pro 来说毫无压力。如果你家里拥有传统的蓝光播放器，或者跟我手上类似的带有光纤数字输出接口的 CD 机，那么你也可以用 K5 Pro 来进行解码，并连上一台小功放来推动无源音箱来享受高品质 Hi-Fi 音乐。你只需要用随附的光纤线连接 K5 Pro 和 CD 机，然后用一根 3.5 毫米转 RCA 的线连到功放上。这里演示使用的是我们家出品的热卖数字功放 TB10D， 然后打开 K5 Pro， 切换到 OP 模式，接下来播放你的 CD， 开始好好享受美好的音乐吧。好了，介绍完 K5 Pro 在各个场景的使用方法后，接下来我会针对大家可能会遇到的问题，
提前给大家解答一下。首先是兼容性的问题 ，K5 Pro 是完美兼容 PS5 的，同时经过实测 ，PS4 Pro、PS4 初代也可以支持。PS4 Slim 由于 USB 供电电流过小，目前无法直接支持，但是我们也给大家提供了解决方案，只需要使用1根1分2的 USB 供电延长线即可完美解决。有的电脑可能存在 USB 口供电电流不足，而导致 K5 Pro 无法启动，或者工作出现异常的问题。这个时候，你可以尝试换一个 USB 口来试试，或者同样可以用1根这样的线来解决该问题。在这里重点提示一下大家，我们附送的 USB 线并不是简单的充电线，而是带有 OTG 功能的。因此，当大家想用自己手里的 USB 线时，请确保它是支持 OTG 的，否则 K5 Pro 是无法完成 USB 解码功能的。K5 Pro 是可以解码有 Type-C 口的手机或者平板电脑的，但是由于手机和平板电脑的厂家有可能会对 Type-C 口的输出电流做了限制，因此某些设备可能无法启动 K5 Pro。如果想知道你的手机和平板是否支持，请在视频下方留言，我们会一一为大家解答。如果对产品有任何疑问，也可以私信或者留言给我们，我们团队都会耐心一一为大家解答。感谢大家的观看，今天有关 K5 Pro 的讲解介绍就到这里了，请各位点赞、收藏加订阅，我们会继续给大家带来更多 Foxy Audio 的讲解视频，让大家更深入地认识我们的产品。Foxy Audio， 我们一直致力于为音乐发烧友带来优质而实惠的音频产品，敬请关注。